Hello， 大家好，新年快乐 ，Happy New Year！ 我是崔健邦 ，Amigo。乐坛盛事，历2005年就已经踏入2004年度叱咤乐坛流行榜颁奖典礼咧，今晚就在湾仔会展隆重举行。究竟哪个歌手可以凌为心目中大家最想得到奖项嘅咧？我相信我啦，同埋 fans 心目中咧都好紧张啦。今晚大会将会颁发44个奖项嘅。不过喺颁奖之前咧，大会咧致一啲心智慰问咧，俾南亚受到灾情影响嘅灾民，大家一齐睇睇。美丽重建，在海啸中侥幸生还的美国游客基斯决定不会缩短旅程，因为假期已经再不是假期，他觉得有义务要留下。移民泰国的香港人阿 Ben 在海啸发生之后立即将自己的海鲜酒家暂停营业，同朋友一起筹了笔钱去灾区救灾。原因是他住在泰国，所以有责任。他在灾区见到人不够粮食，于是就用了钱去买粮食。他说如果不够车运送尸体，就会连架车都借埋出来。在布吉长大的华侨王小姐在电视见到这么多人死伤，心好难过，于是灾后第二日就去到当地的政府协调中心，贴上写着中文翻译的纸条，协助寻亲的华人。当见到不少死者衣不蔽体，他又捐钱给慈善机构买棺木。在扣立开酒吧的香港人林志峰用尽方法在当地寻找两个同他素不相识的失踪香港人家庭，原因是我懂泰文咯，又懂得多当地人咯。布吉巴东近日最常用的一个泰语是奋斗，因为当地的居民都知道生活仍然要继续。而令到巴东一位酒店东主格雷最安慰的是他收到很多电话，顾客真的支持我们，有人打电话来只是为了问候我们。风景宜人，人间风景更动人，这个世界不太大，我们力量不渺小，天灾令我们团结，大家一起伸出援手，重建美丽。王谦先生有很多作品里面都会带给大家无穷无尽的智慧，无论历尽几次浪，只要我们怀着笑容积极奋斗，恶运可以变成好运。今晚台上台下一起集合这一份力量，我们一起合唱王谦先生的这首作品《世界真细小》，将欢笑唱到最远。
用欢笑送走悲哀。在我们今晚颁第一个奖之前，我们不如一起倒数三声之后，跟04年不开心的事讲声拜拜。大家说好不好啊？好。各位歌手准备好没？预备3、2、1就讲拜拜了。3、2、1，拜拜！4、3、2、1，开幕！欢迎大家嚟到呢度，祝大家有个美满嘅晚上。我哋准备好啦，你准备好未？各位观众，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台下小星星，台上大光明。One two one two three four。我工作嘅 fans 好光明啊！我支持咗你支持6年噶啦。Happy New Year！ 我哋 Bless 嘅光芒，加油！黑球永远支持你，彩虹永远等住你。大家 fans 啊，各位歌手，今晚就啊好好接受结果啊！好彩好彩，有我在，有我在。我哋中意嘅系二优，无论你哋有冇奖，我哋都会支持你。因为我哋系你嘅超级歌迷。问你死未？问你死未 ？SM 嘅呢个乐坛出现就系一个震撼。5年里边，你哋出道咗5年，我哋只系跟咗2年几。我以你为榜样，俾心机导师继续落嚟。觉得而家嘅乐坛嘅唱片唔应该咁多花巧嘅嘢咯。Juno 系成班 fans 都会撑你噶。Yeah! 台上小星星，台下大光明。台下小星星，台上邓光荣。我邓光明，一有你用大。我中意吴日儿。红牌阿姑，吴日儿。其实你哋中唔中意我哋送花俾你？我系小野，今年25岁，单身。我最中意嘅系林一峰，因为佢矮过我。Fiona 邵海琪，而每年叱咤颁奖礼都会令到我非常头痛，因为佢嘅飞非常难攞，我永远都冇萬几分咁多去换。我真系好中意唱歌噶。咁我哋呢度复翻你呢句说话，我哋都真系好中意听你唱歌噶。我由1987年爱上达明，而家已经17年。新年希望佢喺事业上每一方面都做得最好啦。我无论成绩系点样啦，我哋都会咁撑你，咁支持你噶。请鼓掌！爱上达明，无上光荣。最主要就希望佢凑好个女女之后，就继续努力翻喺呢个歌唱事业方面啦。Cookies， 我爱你哋啊！一睇就知何韵诗。Any result is a good result。无论错果系点样，你永远都系我哋嘅光明。有啲嘢想同全香港嘅歌手讲嘅，就系今晚咧唔好喊咁多啦，如果唔系咧，成个 show 就会 overrun 嘅啦。拜拜。2004年度叱咤乐坛流行榜颁奖典礼，新年快乐！我哋系。I love you。专业推介，叱咤十大第十位。哇！真系爱上达明，无上光荣，达明一派，静默的人有福气。静默的人有福气。作曲刘以达，主持黄伟文，编曲刘以达、梁基卓，监制达明一派、梁基卓、蔡德才，主唱达明一派。估唔到
一坐低就有張攞，真係係咯。多謝商台俾我哋呢個獎嚇。真係唔知道講咩好啊！希望係咯，希望頭先講咗拜拜之後，我哋2005年係好美好嘅一年啊！係咯，多謝大家支持呢隻歌，多謝。岁上帝万岁，我需要的你都允许，上班放工吃饱再安睡，伴侣没有伴侣，也不觉得有必要追，太多快感太方便撒嘴，起的桃花，太空品通通埋下。我这世界也够甜满吧？桃花，一一不朽的涂鸦，尽量将污点擦下。抹去了你，我更完美。上帝万岁，我需要的你都允许，换上唐衫修身再安睡，进步，我是 Mini。 专业推介，叱咤十大第九位，今年第一位上叱咤台的女歌手，一拍两散，容祖儿。谁都会想一拍两散，作曲编曲方树良，填词林夕，监制舒文，主唱容祖儿。真正怎可以吸抛弃业多谢作一拍两散的方树良，多谢林夕，多谢中意一拍两散的歌迷，多谢我的唱片公司 ，Thank you。穿一至今竟会敢避过你的吻，伏在你身说找到更喜爱的人，我也居然变心，不禁要承认我像往日我恨透的罪人，当初的我为了你为满着好友，日夜怪你爱不够，还惊你风流，然后到我内疚，任旁人来应透，恨你没有问情又便放我走，谁都会想怎知一拍便会散，怪我自己作怪，明明我不应再嫁，忠贞怎可以贪，给抛弃仍然恨挂，不管去承认至少已情别爱太假，
清脆未说真，我却要中变根，斗胆一脚踏两船，双双还是幽暗，无面目再解释，自费了醒悟是否太斗胆。亦都多谢舒文，多谢 Leo。初往我未拍拖，曾这样讲过，我与那些女主角迟早也出过，谁料那个是我，又能如何恨我，没法面对自我，其实最痛楚，谁都会散，怎知一刻便会散，怪我自己作反，明明我不应再等，调角色也许你都会包容，我到今天自动为情而沦落了，在背后确实有些苦衷，不可不想。专业推介叱咤十大第八位，看到最近地震和海啸的灾情之后，我们知道香港真是一片福地，令我更加认同他这句歌词，同热爱这片土地，香港地 Edison。 香港地作曲陈焕仁，填词陈焕仁、陈少琪、 MC 人，编曲监制 The Invisible Man， 主唱陈冠希。小星星大光明在这里，来给个机会你今天啊，石啊石石啊石石石啊，想一想，忘记了要讲什么了。不太记得，很开心啊，很开心啊！首先要多谢商台颁呢个奖俾我，同埋我之前同埋而家嘅 Music Plus， 同埋陈焕仁 MC 人同埋少奇帮我写啲词，同埋帮我作只歌。咁不如请埋佢哋上嚟一齐同你。好啊好啊，可唔可以上嚟啊？喺边度啊？佢哋。听见 ？Yeah。咦？同埋多謝曬每一位支持香港地呢隻歌，多謝曬你哋 ，thank you。好啦，咁啊，一班朋友準備好會為我哋獻唱呢一首歌啊，係嘛？好，可以啊。好，得嘅。Invisible Man。香港地。热爱这片土地，大家刻骨铭记，愁或喜，生与死，也是香港地。对于这个地方，我同你同一个同感，同一个想法，我同你同一种人，
虽然你有你忙，我有我忙，佢有佢忙，各有各行业，但系用紧同样嘅行业。湾仔海旁、尖东海港，用紧同一个海港。大街小巷串埋就系我哋呢个香港。以前有好多工厂，而家有好多银行，就算店面都系属于我哋呢个香港。经过几多风暴，有啲仍然屹立不倒。太平山顶定冇山顶，依旧一样大步。新机场再新特大里道，多咗一个道。车站唔再用，但系钟楼仍然喺度。新装喺度，新人事、新公司、新董事，边个话事？我唔懂事，基本上系白事黑字。经过几多谷底，香港仔仍然系香港仔。见过几多风浪，香港人仍然系香港人。热爱这片土地，大家刻骨铭记，受话企生与死，也是香港地。虽然不是这里出生，我来自新加坡，这里的恩怨多多少少解脱，那么多的是非来不及解脱，只不过为了看到自己心心闪烁。那什么名气社会，也只不过看你脑子里要什么。若觉得自己受困，我又能叫怎么帮你突破？大声说，到底要怎么才能知道心里要着什么？想呼吸，莫非是周围的环境，这里面的空气要出息，除非你上你的上司向上成立。321这喊到没什么目的，无论在做什么事情都固定，只能把你搞得那输出去的诚意。大人还在这里，我并没彻底放弃，好朋友在我身边，好心情在我怀里，我知你不断维持镇定，愿你也知道我在支持你。同一块天空地，大家刻骨铭记，就话起心与死，也是香港地。出世就如在这个地方到死，有人会看到黄金遍地，这里是一块福地，有人会看到不一样，样样东西一败涂地，有人会懂得置身于地，有人会选择逃避，有人不认为这个环境同人的问题，这里的文化一潭清水又怎会举案施艺，身百万只怪艺不容易走在一起，向着同一个方向看，一定会找到大前提，是同一种人为什么要将人看低，是同一种人可以学埋同一种语文，讲第二种语文表示你是第二种人。I rap the police, I rap the government， 跌得起，输得起，搵块镜照下自己。香港人自叻，唔使靠人，个个靠自己。怕揽住一齐死，使乜怕从头做起？要有定企，首先要企硬高企。热爱这片土地，大家刻骨铭记，就话起生与死。专业推介，叱咤十大，第七位。在叱咤十大当中，好难得找到新人的作品，恭喜晒 Keanu Reeves！ 奇洛里维斯回信，作曲编曲方树良，填词黄伟文，监制崔贤德 Evie Young， 主唱薛海琪。恭喜晒！好心急啊！上台你記不記得我有一次跟你說過不知道我會撲上來拿，誰知真的撲上來拿。那是你的努力，你有什麼說話想跟大家說？首先一定要多謝的就是Wyman 啦，還有方樹良，因為他寫了一首很感動到人的歌給我唱，還有多謝我的監製細匪和傅鏈，還有多謝每一個喜歡卡洛里維斯回信的人，多謝你們。新年快樂。写满600句的我爱你，失恋10年从未觉得太分味，深信最后收得到答复，
结换美不美？奇先生，可否阻你十八秒钟看看信？如果你认同人士有需要做梦，给我寄赠签名的信封，只要一封。继续被动来做普通的大众，实在没有人情愿不怕面红，顽强地进攻，争取你认同。在年年月月晚晚朝朝密密寄信，明知我们隔着个太空，仍然将爱慕甜甜入进信封。抬头望星空发梦，仍然痴心等到月处，你为我写那一封。人人都怕难怕断怕破空，全靠得我未死心，没有放松，专心的朝向。最普通的大众，实在没有人情愿不怕面红，顽强地做工，争取那认同。我悄悄代代每个笨鸟，你是笨用，明知我们隔着个太空，仍然将爱慕甜甜入进信封。抬头望星空发梦，仍然痴心等到雨树破例答复我一。叱咤十大第六位，哇！今晚真系星光熠熠啊！奇洛里维斯之后有大雄啊！今年真系大雄嘅古巨基，大雄。你想过用立我大雄作曲编曲侧田，填词林夕，监制雷仲德，主唱古巨基。首先就喺度好多谢商业电台，多谢支持古巨基嘅朋友，同埋要多谢 Paco 啦，多谢金牌唱片、金牌经理人公司，多谢阿妈，多谢林夕。仲要多謝側田送咗一首好好嘅 melody 俾我，好開心！多謝大家，多謝 ，thank you。自問是未滿分，自問是沒信心，實在是未夠本事，我卻要發威一次，太抱歉你未同意。我要这世界知我对你有几痴，一想起都各自私，宣布吧我爱你，可笑是你刚刚自知。我要与你游尽可爱的天下，奉送你叮当的一对笑话，你想过用立我，那
有点怕是吗？明了，头上就绑着竹蜻蜓飞过尘世吧，为你献花。你受骂，希望大家都有住大雄的爱情故事。Thank you。自问是大臭猪，自问是未半分真，自愿被你欺负，世界对我太可恶。你却极顽固，我也有我法宝，我永远对你好，好得可演你丈夫，不怕被你厌恶，不会令你一下吃苦。我要与你游尽可爱的天下，奉送你叮当的一堆笑话。你想过容纳我，但有点怕是吗？赢了，头上就绑着竹蜻蜓飞过尘世吧，为你献花爱吗？爱了，日后发奋的我。Thank you， 多谢。恭喜晒咁多位歌手噶，更加要恭喜晒古巨基机仔啦。上年古巨基凭住《必杀技》呢一首歌咧，就夺得叱咤乐坛我最喜爱歌曲嘅大奖嘅。今年大雄呢一首歌咧就为佢先拔头筹啊，赢咗第一个奖项。唔知大雄呢一首歌可唔可以为佢赢取更加多嘅奖项，定系会系其他歌帮佢赢到呢？暂时未知住，大家有目共睹，拭目以待啦。头先为大家咧揭晓咗咧专业推介叱咤十大第六至到第十位嘅歌曲啊，转头翻嚟我哋就为大家揭晓第一至到第五位嘅专业推介噶啦。另外更加为大家揭晓咧就系叱咤乐坛新力军男歌手、女歌手同埋组合嘅金银铜奖嘅，大家记住留意啦。转头翻嚟仲有叱咤乐坛流行榜，转头翻嚟再见，听日见。专业推介叱咤十大第五位，今年他用一张专辑向好时代致敬，亦同时地他制造了很多美丽的回忆给大家。翡翠剧场黄耀明，翡翠剧场作曲傅家辉，填词林夕，编曲梁基爵，监制黄耀明、梁基爵，主唱黄耀明。多谢叱咤903咁支持呢一张专辑，咁支持呢一首歌曲。多谢林夕，最重要嘅系多谢顾家辉。佢示范咗，向我哋示范咗，我哋可以活到老，学到老，做到老。多谢佢，多谢。被顾家辉的歌感染了，
头也发烧，哎，大概都不敢想，他半世如像套翡翠剧场，遍街中心欠唱，演配角仍旧要赢尽赞赏，拥抱的旋律开灿，用肥皂长剧松柏，渐见这世界是那恩怨聚散拍板，总有三个恋一百，总有子女去争产，每晚有新一新老病急传烂。强人，他奋斗全为了仿效洛林，便在中演身份，是每一天改变了一生。万般肥皂长剧松柏，渐见这世界大那恩怨聚散拍板，总有三个恋一百，总有子女去争产，每晚有新一生老病转眼间。A 过一九七几，翡翠里提炼了花样传奇，便已经不需拍戏，诗已经出家参透生死。多謝，多謝顧家輝再一次。專業推介，叱咤十大，第四位。這首歌是將温暖送給他的愛人的，我們都很想將這份温暖送上去北京給他。講你知，張學友。講你知，作曲填詞張學友，編曲 David Tang， 監製張學友、歐丁玉，主唱張學友。有請正東唱片有限公司高級副總裁黃劍圖先生代領。要講你知我的故事，這一秒即使心再不跳。在這裡代表學友多謝叱咤903和一向以來支持他的歌迷， Thank you。 我是負責頒叱咤十大第三位的，我是負責頒叱咤十大第二位的。大家看我一表斯文就知道我頒這個叱咤自尊歌曲了。好了，三大財團在這裡，我就來一次三揀一了。那到底是文娛項目啊，還是地產項目呢？專業推介，叱咤十大，第三位。我很肯定這個就是文娛項目了，一家大小都適合看，還由天幕到飛下來，空中飛人李克勤。從來分開，空中飛人作曲編曲伍仲衡，監製趙曾熙陳少琪，填詞主唱李克勤。新年快樂，多謝商台頒這個獎給我，多謝寫歌的伍仲衡，監製趙曾熙和陳少琪，我會繼續努力的，多謝你們， Thank you。 還有多謝喜歡空中飛人這首歌的所有樂迷，多謝。
磨练飞天绝技，从没听点乏味，因可与你天天的去飞，尝尽失手躲地，还被贬当后备，只得我肯陪着你学飞，不怕死，千秋上捉得紧你，真实里从无办法远飞，最后总失之交臂。为何一夜浪漫对你仍然唱到客当欢喜，从来分开两面高梯，隔着你我不止二十米，熟练的开始手势，我当向你接触范围，来回空中跌宕高低，我辅助你摆出各样姿势，节目如灯渐逝，没缘分却只得默契。尝尽失手躲地，还被贬当后备，只得我肯陪着你学飞，不怕死，千秋上捉得紧你，真实里从无办法远飞，最后总失之交臂。为何一夜浪漫对你仍然像斗拍档欢喜，从来分开两面高梯，隔着你我不止二十米，熟练的开始手势，我当向你接触范围，来回空中跌宕高低，我辅助你摆出各样姿势，节目如灯渐逝，没缘分却只得默契。从来不可抱着身体，只接近半秒便放开一切，愿付出一生一世，用来衬托你的美丽。来回空中跌宕高低，我辅助你空翻上落无限制，心血没有一点的白费，换来是你这么那刻光辉，只怕在某天会给取替，刻意逃避被你望见这伤势。Thank you， 多谢。恭喜晒阿勤。嗱，我哋数一数先，到而家咧已经揭晓咗八个奖项啦。有五个奖项咧就系男歌手嘅，两个奖项就系女歌手，其中最后嗰个咧就系组合嘅。睇睇成绩，男歌手好似稍稍占优，希望女歌手继续努力啦。转头翻嚟，仲要揭晓其他嘅奖项，包括第二位同埋至尊歌曲大奖。阿森美，如果冇记错嘅话，你应该系颁呢个叱咤十大第二位嘅系嘛？系啊，你颁至尊歌噶嘛？咁你出嚟做咩咧？啊系，冇啊，呢个系元旦游行经过，唔好意思啊。专业推介叱咤十大第二位，小城大事杨千嬅。小城大事作曲编曲监制雷仲德，填词林夕，主唱杨千嬅。来也许要天上天长，再恋他。多谢九零三每位，应该话多谢商台每一帮我呢只小城大事嘅朋友，要多谢 Paco， 因为呢只歌其实系 Paco 暗地里自己心写咗一次，跟住揾阿 Mark 再写嘅。多谢林夕啊！多謝每一位喜歡小城大事的朋友，今天要好好唱這首歌，送給所有支持我、愛我的朋友。 Thank you。 青春彷彿因我愛你
开始，但却令我看破爱这个字。自你幻想失忆，便是我扭转命数的事。只因当失忆症发作加深，没记住我，但却另有更新密云。像狐狸精般，并未允许我妒忌。无悔的一秒生，忘掉我一千年，却又记住移情别爱的命运。无回应的男人，就当听一语瞒骗，害怕我不过分。吻下我半张脸，这吻别似覆水，再来也许要天上断绝。全年播放率最高的这一首歌称之为至尊歌，攞埋十全十美啊！美中不足，美中不足，作曲编曲监制雷仲德，填词黄伟文，主唱许志安 ，featuring 叶德娴。首先在这里再一次多谢商台咁眷顾我，在这里再一次多谢雷仲德。多謝 Duncan， 多謝我經理人 Jenny， 仲有一個人好特別要多謝嘅就係葉德嫻，多謝。喺呢個時候，我哋請埋曲詞編監一齊上嚟攞獎，好嗎？恭喜曬 Wyman， 阿 Mark 呢度啊，呢度係呢度。Thank you， 多謝。OK。是 Thank you。 我沒有手講接下來一年大家要繼續努力，一定要繼續努力，如果不是樂壇就不得的了。我想我一生人都在那裡等著爆冷，今晚爆冷所以不懂講嘢。好了，多謝曬兩位今年的至尊歌曲《美中不足》，主唱的是許志安，當然還有 featuring， 不是合唱，是 featuring 的葉德嫻 Danny， 你好。
好多謝許志安同埋正東同埋雙堂俾我一個機會喺度同大家見面。我哋開始唱歌啦，好嗎，安仔？找命里的伴侣，别叫他为你等下去，待你好是我不规矩，我有罪其实不对，但我想试下去，是否会变合拍的一对，怎么会闯得尽情欲感，你先撇下我，就当我遭遇盲祸，从此永决像隔着河，遥望你跟他的未来是那样邂逅，没我就苦涩，该轻松更多，尚有他问我，难道你分制离座，留低爱侣抛开枷锁，如言太多。唯盼你故事到结局，而美丽那美中不足，会是我。Didi， 明白难免的难过的时间，没我开，若你不习惯。下了班就与他归家，吃晚饭，情话很冷，越对感觉越淡，万千怨偶共处的悲叹，谁人有得拣，温馨过总好过长聚雪山，愿你先撇下我，未到结束便离座，留低最灿烂的花火，来日你安稳的公义全看着银河，漫天的星火，想得起我落下半生落自我，仍在记忆内留座，怀中有过盛开花朵，随调结果，其余得到过，期盼再次再一次衷心多謝 Didi， 因為沒有他這個歌沒有那麼大的威力，多謝。願你先撇下我，未到結束願你坐，留底最燦爛的花火，來日你安穩的共兒船看着銀河，漫天的星火，想得起我落下半生各自過，仍在記憶內留座，怀中有过盛开花朵，随调结果，其余得到过，唯盼你那愉快结局，曾记挂那美中不足，会是我。好啦，叱咤乐坛我最喜爱的个投票呢就快結束了，希望大家盡快將自己的票放入個投票箱度。咁啊，而家咧我咧就為大家再一次檢閱，進入最後階段投票嘅名單先。叱咤樂壇我最喜愛的組合候選名單一號 Seventeen， 二號 FIR， 三號 Prince。叱咤乐坛我最喜爱的女歌手进入最后五强的一号何韵诗，二号容祖儿，三号梁咏琪，四号陈慧琳，五号杨千嬅，
叱咤乐坛我最喜爱的男歌手进入最后五强，一号古巨基，二号李克勤，三号林一峰，四号周杰伦，五号许志安。叱咤乐坛我最喜爱的歌曲最后五首歌，一号一拍两散，二号七里香，三号小城大事，四号美中不足，五号爱与诚。希望大家尽快将你的票放入我们的收票箱里面。而今天我们在场外亦都设置了捐款箱，款项将会捐给地震和海啸的灾民，尽快投票。 Hello 大家好，我是细苏。这个时候我们有请我们的颁奖嘉宾商业电台副主席余曾，有请 Winnie。Winnie 你好，麻烦 Winnie 帮我们宣布以及颁发这个奖项。雷霆乐坛颁发。在每一次的天灾人祸之后，都会为大家带来很多的反思。在一些伤痛、一些遗憾、一些难过当中，都总会夹杂着一些懊恼，话早知早知。在今天叱咤乐坛流行榜颁奖典礼当中，我都想借这个机会再一次跟大家讲一下，当你们在这里肆无忌惮地购买一些盗版，当你们在这里理曲气壮地非法下载的时候，请你再想一下，你对乐坛或者甚至普及文化的生态环境做着什么。经营环境很恶劣，但是他们屡战屡胜，屡胜屡战，继续加油，英皇。有请英皇娱乐集团的代表吴宇先生上台领奖。以叱咤乐坛流行榜雷霆歌曲播放指数为依归，歌手三甲的成绩计算了全年唱片公司最好成績的一間，就是雷霆樂壇頒吧，恭喜曬！多謝商台頒呢個獎俾我哋。頭先余曾話齋，我哋會希望繼續努力回饋大家嘅，多謝。恭喜曬，亦都唔該曬 Winnie， 唔該曬。